理的科学的检测手段，它就容易造成怀孕幼驼的流产，母驼对母驼的下一次怀孕妊娠就造成比较严重的危害。经过鉴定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及时的将受孕母驼和非受孕母驼进行分区养殖，对骆驼的饲养的方案、饲料配比呢及时做出调整，以及确保我们的骆驼呢能够健康成长。